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考英语，以下哪个是正确的说法呢？ A 我 get 了， B 我的妈，你看太厉害了， C 这个东西真的很 low， D Are you okay? Hello, thank you, thank you very much。 答不对没关系，可要说一个可能令你喜大普奔的话题，你为什么不应该学英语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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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首先，如果你不会说，那说明你可能不需要学，可以，但没必要。如果你到了需要学的时候，那肯定能学会。什么是需要学呢？脑补一下，你突然穿越到外国，找不到人给你当翻译，你只能选择用手比划，然后你学会了。除此之外，你对这些因为需要而学会的情况也一定不陌生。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这种连比划带猜的交流方式竟然是学单词最快和记得最清楚的方法。科学家研究发现，使用的感官种类越多，记得越牢，手舞足蹈最好。所以呢，其实盯着单词书背诵是最不好使的。有多少人是到 abandon 就结束了的举手，我看看。所以在需要的时候，你不应该学英语，你应该用英语。那你可能会说了，我用讯飞翻译也可以问路、买东西、夸美女，完全没有问题啊。但是翻译的能力其实是有限的，比如沙雕、柠檬精、阿伟死了、真情实感都不太好翻译成英文。你想夸一个美女又狗狗又丢丢要怎么翻呢？又狗狗又丢丢啊！同理，英译中也会遇到一毛一样的问题。王思聪也这样说了：“翻译软件能翻译出文化吗？”傻！维基百科的英文词条超过589万，中文词条只有106万。互联网上54%的内容。